戚薇李承铉穿情侣装对唱情歌，把女儿唱在歌里，甜蜜对视超恩爱。10月12日，最新一期快乐大本营播出，这期嘉宾之一请来了戚薇李承铉夫妇，两人一登场，粉色的情侣装瞬间就甜到了观众。夫妻俩在舞台上甜蜜对唱了一首清新情歌《小幸运》，旋律响起，才刚开始唱歌的戚薇就受到了老公李承铉的深情注视，眼神充满了浓情蜜意，让人隔着屏幕都觉得太有爱了。夫妻二人唱到情深处，一个甜蜜对视简直甜度爆表，看着彼此的表情都很温柔，眼神也很有爱意。戚薇和李承铉的女儿 Lucky 可爱又懂事，收获了不少网友的喜爱，而且小姑娘非常像妈妈戚薇，很多网友都特别期待这有爱的一家三口能够多多同框。